我去割草了，老婆。你等我一下，我跟你一起去啊。这么大的太阳，你在家里算了吧。2个人一起做快一点嘛。那你要做好防晒了。晓得嘞。老大，老爸老妈干活去了啊，你们在家里写作业啊。啊，看这个草长得多快。半个月不割它就这样子了。是的，你看到时候把这一块把它修整好之后，给我在他们搭档羽毛球多好。那是。这一大早上的太阳这么毒，戴个帽子啊。哎呀，舒服多了。我先去把鱼草放了啊。你背得起吧？那没问题的。哎呀，这么一点点。吃了草要赶紧长啊，一年得长个10斤8斤的就差不多了。这么太阳，老爸他们好像没带水呀。爹，你把这个端给老爸他们喝去喽。哦。你别跑啊，等下摔跤了。老爸，你干这么久了，喝口水。啊，好。哎，不错不错啊，还记得给我送水呀。你早上没带水，老哥叫我送过来的。好，来，老婆。那怎么只有半杯啦？他可能是自己路上走的口渴了，喝掉了。不是，是他路上自己叼出来的。老二，你先回去啊，这里太热了，你待会弄到身上痒，我来搞。老哥，我回来了。好，你过来帮我把丝瓜刮下了。好。哎，哥，今天你掌勺啊？老爸他们今天太辛苦了，我们做顿饭给他们吃了。好啊。看一下老杨这个平头剃的平不平？饿了没有，老婆？有点。走，回家给你做好吃的。老弟，过来把菜端走。好。赶紧回去，他们2个小家伙肯定饿了。老爸他们应该要回来了。哎，今天可能现成的吃。猪都摆上了。小子们，快点过来吃饭了。耶，不错，谁做的？我。哎呀，色香味俱全。这俩小子的厨艺被你锻炼出来了。我们家的小孩子动手能力还是可以的，这点是值得表扬。老爸，你们每天那么辛苦，我们做一点力所能及的事情也是应该的。对啊，学着点。好。来，老妈尝一下我的手艺了。哎，味道还不错嘞，小子。你还别说，这菜味道多还蛮好。得了你几分真传。